这一刻，就连苏无忌都开始怀疑，龙清河到底是不是故意的了。毕竟众目睽睽之下，主动和一个男人这么亲近，这明显和他以往的风格不符。不过拍摄现场并不能带手机，观众也签了保密协议，也不知道是不是出于这一点，龙清河才这般有恃无恐。你下次别活动那么剧烈。苏无忌发现龙清河倒不是演的，还真的有点拉伤。他的一只手按在龙清河的肩膀上，帮对方揉了揉，另外一只手则是提着他的胳膊，轻轻做了几个拉伸的动作。看到苏无忌的手和那白皙的肌肤做着如此毫无间距的接触，岳童宇的脸色一阵青一阵白，阴晴变化不定。他本身就是为了龙清河而来，现在对方无视了他，反而和另外一个男人这么亲密，这让岳童宇的心情跌到了谷底。一旁的导演看到了这边的情况，立刻小跑着过来。岳总，您来了。他陪着笑脸。东兴汽车可是这节目的最大赞助商，岳童宇万一心情不爽，大笔一挥，直接撤资了怎么办？岳童宇点点头，没吭声，看起来完全没有任何说话的兴致。这边苏无忌还在给龙清河揉着肩膀，丝毫没有停下来的意思。导演见状脑袋都大了，立刻委婉地提醒：清河，你肩膀的问题要不要找医疗组看一看，毕竟他们更专业一些。龙清河笑了笑：谢谢导演，我没有太大的问题，一会儿就可以接着录制了。求求你俩快停下吧，再这么亲密接触下去，咱们节目的赞助可就要黄了啊。尹琪琪则是走了过来，哼了一声，语气里透着些许的娇气，说道：我看呀，就是龙姐姐刚刚撕我名牌的时候太较真了，那么用力，然后就抻着胳膊了。一会儿补拍的时候，龙姐姐可要对我温柔点哦，别让人以为咱们姐妹俩为了撕名牌这点小事儿要打起来。这话语里颇有些不阴不阳的感觉。龙清河听了摇了摇头，淡淡说道：琪琪，你也别太用力了，咱们动作都小点，受伤了对大家都不好。刚刚他这条胳膊就是被尹琪琪故意压在泳池边，差点严重扭伤，而这一条偏偏还不能过，得重新录。尹琪琪又说道：龙姐姐，这是在怪我喽？咱们这个节目每个嘉宾都很皮实，太娇气的可不适合呢。要不龙姐姐看看还有没有别的综艺更适合你。他此刻的茶言茶语让龙清河很是不爽。之前大家水上撕名牌，这尹琪琪的动作很大，害得龙清河差点走了光。说着，尹琪琪在岳童宇的身边坐了下来，满脸笑容地说道：哎呀，岳总来了呀。岳童宇看了看尹琪琪靠过来的骨感长腿，往旁边挪了一点，也没说话。苏无忌却说道：清河，你补拍的时候确实得温柔点，毕竟人家身上的科技狠活这么多，万一弄坏了某个地方还得再重新填充的，多麻烦啊。这家伙吊儿郎当的，这种话从他的嘴巴里说出来，似乎颇为正常。明星的明争暗斗都没什么，可苏无忌直接在录制现场这么贴脸嘲讽别人整容，还是很少见的。尹琪琪撇撇嘴，擦了一下眼角，委屈巴巴地说道：你怎么能这么诬陷人家？太没素质了吧。苏无忌斜眼看了看他：怎么整了容还不让人说了？就你那个鼻子跟橡皮泥捏的一样，下巴尖的能捅死人，正常人能长成那样吗？尹琪琪一下子哭出来了：导演，快让这个混蛋离开，他怎么可以这样侮辱人？尹琪琪跺着脚喊道：他再这样搞，
我就罢录了。那你快滚！苏无忌不耐烦地说道。在滚蛋之前记得把违约金赔了。一整天的录制下来，这个尹琪琪已经茶言茶语很多次了，简直作天作地，有几个女艺人都受不了了。虽然节目组的剧本已经安排她赢了，可这女人无时无刻都在抢台词，经常打断别人说话，表现欲和好胜心极强。此刻苏无忌这么直接嘲讽，让现场的不少人都觉得大快人心。尹琪琪顿时哭得更大声了，他的经纪人立刻冲了过来。导演琪琪是这档节目的主咖，如果他罢录了，违约金我们可以如数照赔，但他的粉丝会冲烂了你们节目组，你们这档综艺的名声就要臭了，你们想想后果。苏无忌呵呵一笑，尹琪琪是主咖，谁定的？你们和节目组私下里约好的吗？要是这样的话，我们家清河也要罢录了哈。此言一出，其他几个艺人和经纪人也都皱起眉头。毕竟这一档综艺里一直对外宣称，所有的艺人从来都是平等咖位，从来没有主咖、副咖一说。但在导演组最近几期的剧本和镜头里，尹琪琪所占的比重确实要更大一些。我一定会起诉你。这女经纪人避重就轻，强行换了话题，指着苏无忌的鼻子大骂：不仅起诉你，我还要封杀龙清河。苏无忌：是我在骂你，关龙清河什么事？这经纪人也是习惯强势了，他说道：呵呵，龙清河真是太有心机了，为了争抢咖位，故意带你来，就是为了侮辱我们琪琪。侮辱你在开什么玩笑？苏无忌看了看他，打了个响指：小庞，你来教教他什么叫做真正的侮辱。是，老板。一个高大的身影顿时站到了那女经纪人的面前。他觉得此刻简直像是有一团阴影挡住了太阳，一股难以言说的惶恐开始从心底升起。你要干什么？这女经纪人连忙后退，可小庞却忽然伸出手来，单手揪住了那经纪人的头发，拖着她走向了泳池边。无论这女人如何挣扎，小庞就是不松手。你松开，你快点松开，不然啊！这女经纪人一声尖叫，直接被丢进了泳池里。她的衣服瞬间湿透。这女人好不容易挣扎出了水面，抹了把脸上的水，妆容顿时全部花掉了，显得无比滑稽。然而这经纪人挣扎到了岸边，刚刚要爬上来，又被小庞揪起来给扔了回去，再爬上来再扔回去，如此反复，来来回回7、8次。这画面很暴力，又偏偏充满了滑稽感，在场的人觉得有些离谱，但更多的还是忍俊不禁。这经纪人平时确实是非常不讲理，经常给节目组提出一些无理要求。小庞此举颇有些大快人心之感。这个经纪人终于停下来了，不敢再往池边爬了，他站在1.2米的水里面嚎啕大哭。不带你们这么欺负人的，呜，太欺负人了。尹琪琪直接被吓傻了，他连替自己的经纪人发个声都不敢。苏无忌冷笑着看向尹琪琪：还能好好录吗？要是不录，你就和他一样，也去泡个澡。尹琪琪咬着嘴唇，抹了一把眼泪：录，我录。苏无忌面带微笑：这样才乖。不过你要是还敢暗算清河，我就把你扔到开水里去。开水？尹琪琪又打了个寒颤。他根本想不到，眼前这个说话带笑的年轻男人，在灵州夜场的名声到底是怎样的。龙清河偏偏喜欢苏无忌这种不讲理的姿态，
他也茶茶地说了一句：“好啦，别把人家琪琪吓坏了。他胆子那么小，夏云过去可就赖上你了呢。”苏无忌呵呵一笑：“那就干脆直接吓死算了。”尹琪琪哭着跑开了。以往他在片场经常找各种麻烦，经常情绪崩溃，没有个半个小时都缓不过来。苏无忌看向那个导演，淡淡说道：“10分钟之内开始录制，要是再纵容这个尹琪琪，我连你一起打。”导演连连点头，眼神复杂地看了一眼苏无忌，随后说道：“哥们，你也多当心点，我都不敢得罪尹琪琪，他背后金主的心眼可不大。”苏无忌：“忙你的去。”他随后拍了拍龙清河的肩膀：“回头记得请我吃饭。”龙清河轻笑不已：“我就知道，带你出来肯定没错。”岳童宇的表情居然还轻松了几分。他看了这吊儿郎当的青年一眼，眼睛里微有笑意：“这家伙有点意思。”他在心中说道。其实岳童宇虽然一直是单身人设，但也不缺女人，只是他秘密交往过的那些女朋友，家里老太太都看不上。老太太这2年退了休，每天就是在家里看电视，就喜欢翻来覆去的看龙清河主持的节目。以往岳童宇对自己的婚姻大事并不着急，毕竟以他的身份，就算是不结婚，也是可以有大把姑娘愿意给他生孩子的。可现在老妈的年纪渐渐大了，老父亲的地位越来越高，关于家族的权利也到了开始重新分配的关键节点了。如何讨老妈的欢心，就成了很重要的一件事。但是现在看来，拿下龙清河似乎并不容易。老弟，这个尹琪琪背后有金主的，你知道是哪个吗？岳童宇笑了笑。苏无忌无所谓，懒得知道。首都项家的项俊良。岳童宇说道。他还挺疼这个尹琪琪的。苏无忌面无表情。没听过，不认识。岳童宇摇了摇头。项俊良的爷爷被早年算是白手套出身，但是现在项家已经做大了，说实话，他们家很擅长干脏活，老弟你当心些。他要赶来找事，我让他回不了首都。苏无忌眯眼笑起来。岳童宇见状，眼光一闪，说道：“那他万一找清河的麻烦呢？毕竟现在至少稍微造几个假的负面消息，清河的名声可能就要有污点了。项家可一直很擅长干这种事儿。”苏无忌想了想，道：“谢了，岳总，你的提醒很及时。”说完，他打了个电话：“魏项俊良的女人惹了我，你让她来找我道歉，不然你就直接弄死她。”随后他把电话挂断了。岳童宇看着此景，简直觉得对方在扯淡，直接让项俊良道歉，哪有这么简单？太离谱了吧！可这个青年不像是无脑装逼的人了，他忍不住地问道：“你刚刚那个电话打给谁的？”苏无忌：“白旭阳，你认得不？”砰！岳童宇的手一松，手机摔在了地上。接下来的录制效率很高，尹琪琪也没有再出什么幺蛾子。晚上，岳童宇再一次请大家吃饭，而这一顿饭，他的主要邀请人已经从龙清河变成了苏无忌。尹琪琪当然没有脸来参加饭局，他的经纪人从泳池爬出去之后，已经放出话去，要让龙清河身败名裂。苏哥，苏哥，我敬你一杯。这时候，一名女艺人举杯道：“你今天的表现真的太帅了，苏哥，我也来敬你一杯。我早就看那个尹琪琪不爽了。”其实，在场的人里
年纪几乎都比苏无忌要大一些，但这一声苏哥喊的也是真心实意。娱乐圈里的奇葩不少，直接撕逼的也挺常见，可像苏无忌这样猛的可不多见。其他明星们并不知道苏无忌这样做的底气，但也想看一看他接下来该怎么应对尹琪琪的金主。但是岳彤宇却知道，这件放在别人身上难度很大的事儿，其实已经搞定了。有一个男艺人不了解具体内情，叮嘱道：苏哥，你得当心些，尹琪琪能够被节目组按定成主咖，肯定是背后的金主发了力了，你把这事儿搅黄，接下来肯定得……他的话还没说完呢，包厢门便被打开了。导演走了进来，他叹了一声，看了苏无忌一眼。苏老弟，我也是受到了外部压力，迫不得已才改了综艺剧本，但我这次过来是通风报信的。苏无忌淡淡说道。通风报信，有话就说吧。岳彤宇则是伸手示意了一下，让导演就坐。这导演坐在了桌边，给自己倒了一杯白酒，随后一饮而尽，似乎是想要用酒精压下心中的惊慌。尹琪琪背后的金主其实是首都向家的向俊良，向少非常宠爱他。苏无忌微微一笑。哦，宠到了什么程度？这导演说道。苏哥，我跟你说实话，在综艺剧本第1版定稿的前一天，我收到了2个手提箱，第1个箱子里面有30万现金，第2个箱子里是一把刀。苏无忌已经猜到答案了。向俊良给你的不改剧本就弄死你。闻言，桌上的艺人们齐齐倒吸冷气。所谓的娱乐圈，其实一直和灰色地带脱不开干系。导演抹了一把头上的冷汗。没办法，我只能选了现金。说着，他举起了一杯酒。各位艺人，这次改剧本的事情有点对不住大家了，我也自罚一杯。说完，这导演一饮而尽，随后自嘲地笑了笑。谁能想到，当个综艺节目的导演，居然人身安全都受到了威胁。显然，他要是不选那30万，箱子里的那把刀就会插进他的肚子。岳彤宇摇头冷笑。这个向俊良真是越来越没规矩了，出了首都居然嚣张成这个样子。苏无忌斜眼看了看他。你们首都大少哪个不是这样的？的确，虽然现在跟白旭阳和秦桂林不打不相识，但那是因为苏无忌救了他们的命，不然这俩大少的嚣张程度可是一点不少。岳彤宇自嘲地笑了笑，拿起杯子跟苏无忌碰了碰，说道：在这个维度上，你比他们更像首都大少，更像首都大少。别人再嚣张也不如你呀。岳彤宇现在真的看不透这个年轻男人的深浅，居然一通电话就能让白旭阳言听计从，这确实太离谱了。首都那些世家子弟跟白旭阳这一波大院子弟打过多少架，可就算打赢了，也从来没见白旭阳服气过。岳彤宇从来不是个莽撞的人，他既然看不透苏无忌，那么就不可能贸然和对方发生冲突。我像首都大少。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你别骂人。岳彤宇深深地看了他一眼，强调了一句：实话。饭桌上的其他艺人也对这句话也深以为然。导演说道：各位，咱们接下来几天的设置先暂缓吧，我得避避风头了，真怕那个向少把怒火发泄到我的身上。苏无忌却摆了摆手，看似毫不在意地说道：没必要大家都为这事儿调整出了档期，一次性录完就是了。这导演满脸为难之色，他说道：传说这个向俊良少爷
和其他的首都大少不一样，向家当年貌似是给某位大佬干脏活起家的，后来大佬倒台，他们却做出了完美的切割，不仅没有受到牵连，反而越发展越壮大，但是手里的那些脏活却一直没丢下。这导演接着说道，所以这个向少更喜欢用一些非常规的手段来达成目标，这些手段不道德，但是效率却很高。这些，苏无忌咧嘴一笑，动不动就要别人的性命，这效率当然高了。巧了，灵州苏少也擅长这么做，而且比项俊良更不走寻常路。可是据说向少他最近就在宁海。导演还想说什么，就看到岳彤宇伸出了手。这项目是东兴汽车赞助的，项俊良那边我不会让你难做的，而有苏少爷在，更不会出问题。岳彤宇淡淡说道。导演的表情上立刻涌现出了惊喜。显然岳彤宇这句表态就是要为了此事而兜底，只是岳少这话语中怎么把旁边的青年摆到了比他还重要的位置？苏无忌补充了一句，项俊良敢表达一句不满，我摘了他的扁桃体。听了这句话，岳彤宇又想到了自己的秘书，后者被小庞粗暴插嘴之后已经干呕了1天1夜了，那扁桃体肿的现在连喝水都疼。那导演看着苏无忌淡定的样子，说不上为什么，心中的紧张感也消除了不少。而这时候包间门再次被打开，尹琪琪和他的经纪人站在了门口。这包间里的大部分人都以为尹琪琪是来找麻烦的，可是仔细看去又有点不像，尹琪琪的双眼都哭肿了。旁边的经纪人同样如此，还在不断啜泣，甚至他们两人的脸上都还有着红印子，那好像是长乖后留下的痕迹。而在这2个女人的身后又出现了一个男人，他看起来30岁的样子，留着毛寸，干瘦，下半身是紧身窄脚裤，光脚穿着豆豆鞋，整个人都没什么肉，脖子有点前倾，一看就是被酒色掏空了身子，一副精神小伙的样子，正是项俊良。这家伙居然亲自到饭店包厢来了。看到此人，那前来通风报信的导演忍不住地打了个哆嗦，其余的艺人也都有些紧张，生怕这位首都嚣张大少一言不合就掏刀子。项俊良走进来，扫视了一圈，他先看到了岳彤宇。没想到彤宇哥也在。项俊良勉强挤出了一丝笑容。岳彤宇摇了摇头，今天的主角可不是我。说着他指了指坐在身边的苏无忌。这一刻，包厢里有些人都屏住了呼吸，他们以为下一秒就要出现火星撞地球的激烈画面。而项俊良盯着苏无忌多看了半分钟，似乎确认了对方的身份，然后忽然弯腰鞠躬。苏先生，我错了。项俊良低头看着地板，喊道：这2个不开眼的女人顶撞名，我已经狠狠教训过了，请苏先生原谅。所有艺人看向苏无忌的目光顿时变了。他们本来以为是由于岳彤宇的面子，这项俊良才会低头道歉，可结果却另有其人。苏无忌呵呵一笑，可我怎么听说你旁边的这个经纪人还放言要让龙清河身败名裂呢？清河可是我的好朋友，我见不得他受委屈。龙清河听了这句话，目光几乎离不开苏无忌了，眼睛里都透着发自内心的笑，极为动人。岳彤宇见状有点吃味儿，但起码目前看来，他这位首都大少
在这小子面前，竞争力好像并不太足，似乎想追上龙清河已经没什么希望了。向俊良走到了经纪人的身边，手臂猛然扬起来，啪，重重一耳光抽下去。这个经纪人直接被一屁股抽得坐在了地上，不停地抽泣着。尹琪琪在一旁吓得直哆嗦。苏无忌淡淡说道：一次小冲突而已，用不着在我面前上演苦肉计，道个歉认个错，这事儿就可以翻篇了。但如果还有下次……向俊良反手又是一巴掌抽在尹琪琪的脸上。苏先生请放心，如果还有下次，我先弄死这2个女人。一群人都难以相信眼前的事实，尤其是那个导演更是如此。这向少平时行事那么强势，这次怎么就那么干脆地认怂了？他刚刚还准备收拾东西跑路呢。苏无忌又说道：向少，我听说你给导演送了一把刀。听到苏无忌提到了自己，这导演脑门上的汗都滴下来了。向俊良强行挤出了一丝笑容：嗨，我这真是脑子糊涂了，我以后绝对不会了。随后他走到了导演旁边，端起一杯酒道：导演，我敬您，给您赔礼道歉。导演哆哆嗦嗦地把酒接过来了。而这时候向俊良的手机响了起来，一看来电，他立刻满脸堆笑地对苏无忌说道：白少的电话。随后向俊良接通，直接把免提打开。白少，我已经向苏先生道歉了，真的，这次是大水冲了龙王庙，自家人不认识自家人了。白旭阳的低沉声音响起来：向俊良谁他妈跟你是自家人？真是给你脸了，出了首都不知道天高地厚了是不是？是，我错了，保证以后绝不再犯。向俊良连连说着，还左右开弓，给了自己2耳光，啪啪作响。打完之后还说道：白少，你听到我的诚意了吗？白旭阳又沉声说道：向俊良，我知道你行事是个什么德行，苏无忌是我过命的兄弟，如果你事后还敢偷偷报复，我弄死你全家。向俊良打了个哆嗦，抹了一把头上的冷汗：不敢，绝对不敢，白少请放心。白旭阳说道：你让无忌听电话？苏无忌的声音响起：开着免提呢，我听得见。白旭阳换了一副缓和的口气说道：我说过，谁敢欺负你，就是我白旭阳一辈子的敌人。向俊良打了个冷战，岳童宇则是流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目光。苏无忌笑了笑：白大少有点嚣张啊。白旭阳接着说道：无忌，今天这事儿你要是还不满意，就直接在宁海弄死这个向俊良，他这条烂命放我头上。听到白旭阳连杀心都动了，向俊良忍不住的打了个哆嗦。向家的父辈们曾经干的脏活可不少，对于如何让一个人消失，他们可是颇有经验。但也正因为是这个原因，向家在首都的世家圈子里一直颇不受待见，起码没有真正被人看得起过。听到白旭阳连这种话都说出来了，岳童宇诧异地看了一眼苏无忌，眼中的深意更多了些。苏无忌说道：行了，你也收一收，这点小事用不着弄死。白旭阳说道：好，那打残废掉哪只手你说了算。向俊良快哭出来了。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行了，白旭阳，我的名声都被你给破坏了。白旭阳差点乐了，笑道：大哥，您老人家他妈的哪有好名声呢？带了句脏话，
反而更显关系的亲近。苏无忌的嘴角抽了抽，狗嘴里蹦不出个象牙，没什么事儿就挂了。紧接着，白旭阳说出了全场大跌眼镜的一句话：好多天不见，还挺想你的。苏无忌，老子不搞基，滚蛋！岳童宇跟白旭阳算是认识，他比对方大上好几岁。以前打架的时候，岳童宇也以大欺小过，但两边绝对算不上关系亲近，因此也就没插嘴。但是表面上平静的他，此刻心底的波澜已是滔天。这个年轻男人到底是什么背景，能让白旭阳这么重视？借着上卫生间的空当，岳童宇发了个消息，让家里给我插一个人，叫苏无忌。等岳童宇走出卫生间的时候，童优柔正好也从隔壁卫生间走出来了。两人洗着手，童优柔说道：岳总你好。岳童宇则是若有所指地说道：清河的这个男性朋友不得了。童优柔深以为然，确实，今天苏无忌直接压着向家大少道歉，着实小小震撼了他一把，不然童优柔还得耗费不少资源才能摆平这事儿。其实昨天在色诱苏无忌的时候，童优柔是真的很想考验一把人性，自己的身材算是挺好的了，可全程苏无忌都无动于衷，甚至背着他的时候双手都是攥着拳的，连趁机摸他大腿的动作都没有一下。岳童宇话锋一转，但不管怎么样，我还是不想放弃清河，我想我应该还有机会。那得看清河更倾向于谁，岳总，这件事情上我没法干涉他的选择。童优柔说道。那如果……岳童宇面带微笑说道：东兴汽车请清河当下一任代言人，你觉得怎么样？东兴汽车代言人，童优柔的呼吸顿时急促了起来。东兴汽车毕竟是全球车星，虽然这2年被新能源汽车冲击得很严重，给人一种江河日下的感觉，但在东洋和欧美的销量仍旧极为可观。如果龙清河能够成为东兴汽车的全球代言人之一，那么从此在娱乐圈的地位必然猛涨，其他项目的商务费用也肯定随之上涨一大截。毕竟现在的那些明星艺人都是得现象级的爆火之后，才勉强可能被汽车品牌纳入代言人的考察范围。而童优柔身为经纪人，必然也能够从这一次的代言里拿到惊人的分成。岳童宇在一旁站着，把童优柔的神情变化尽收眼底。他又添了一把火。我想童小姐应该能够看透这件事情所产生的影响，不管是对于清河的事业，还是对于童小姐的收入，以及你在经纪人圈子里的影响力，都是质的飞跃。童优柔却并未犹豫，而是直接说道：岳总，我知道您对清河有好感，但如果清河接了这个代言，那么对他来说，您就成了他背后的那个男人，这不是他的性格。岳童宇笑着摆了摆手：嗨，我承认我有一些假公济私的想法，但这次代言是公司行为，你和清河都不需要和我的个人感情挂上钩，我更不想因此而给清河带来压力。我最终还得以清河的意见为准。童优柔说道。其实如果这事儿不是岳童宇推动，以龙清河现在的咖位，是不太可能选得上东兴汽车代言人的。可是在巨大的利益诱惑面前，童优柔空前的冷静。岳童宇微微颔首，眼睛里有着一丝失望。那我等童小姐的好消息。
东兴汽车的这个橄榄枝，要是抛给任何一个艺人，怕是都得让对方的经纪公司欣喜若狂。等饭局结束，在回酒店的车上，童优柔把代言一事告诉了龙清河，和童优柔的预想一模一样。龙清河斩钉截铁地拒绝了。我要是接了这代言，不就成了岳童宇的人了吗？龙清河摇了摇头，这不是钱的事儿。童优柔说道。那我就回绝他。苏无忌的声音在一旁响起。太可惜了，损失好多小钱钱。龙清河笑盈盈的，童优柔则是没好气的瞪了他一眼。清河这么做，还不都是因为你？苏无忌，哈哈，因为我？龙清河的俏脸微热，说道：柔姐，你别乱讲，我就是不想和岳童宇走那么近罢了。苏无忌倒是没觉察到龙清河的心思变化，问道：清河现在主要代言什么？最主要的3个代言是一个家居品牌、女装品牌，还有一个零食品牌，其余都是一些小代言。童优柔解释道。听起来是没有代言汽车的钱多。苏无忌说道。童优柔说道：那差距可太大了。不过我尊重清河的选择，岳童宇本来就存了自己的私心，这事儿没什么好遗憾的。龙清河笑道：是啊，如果他不是对我有其他的目的，以我目前的影响力，也接不到东兴汽车的代言。嗨，确实没必要给这种老掉牙的汽车品牌代言，不接也就不接了。苏无忌说道。童优柔没好气地哼了一声。你说的倒是轻松，你知不知道这种级别的代言被多少经纪公司抢破头？在以前审计还没那么严格的时候，光是代言费的回扣就能让某些营销负责人一夜财务自由。苏无忌无所谓地说道：你不是经纪人吗？现在新能源汽车每年的营销费用这么高，你这个经纪人就没想着去给清河争取几个新能源汽车品牌的代言？童优柔差点没被这句外行话气得鼻孔冒烟。那是我想争取就能争取来的吗？你要有本事，你给我争取一个看看啊！童优柔不爽地说道。苏无忌咧嘴一笑：行啊，打个赌，我要是真的给清河弄来一个汽车代言，你说我什么？你定，什么都可以。童优柔也较上劲了。显然他根本不认为苏无忌能争取到代言。苏无忌的眼睛一亮，挑了挑眉毛：嘿，你说的什么都可以？童优柔嘲讽一笑：怕你不敢答应。他倒是不认为苏无忌会打他身子的主意，毕竟昨天晚上这家伙连人性的考验都通过了。龙清河也笑道：无忌，这事儿你就别较劲了，不过是失去一个本来就不该属于我的代言而已。麦克斯韦怎么样？苏无忌冷不丁地问道。麦克斯韦？童优柔低呼了一声：你在开什么玩笑啊？苏无忌：我没开玩笑，我就是想问问清河的气质，如果代言这个牌子搭不搭？那可是全球电动车的第一品牌啊！龙清河哭笑不得：我哪里敢想自己搭不搭？龙清河虽然早就认为苏无忌的背景深不可测，但仍旧不认为他能够搞定麦克斯韦的代言，这甚至有点离谱。况且在此之前，麦克斯韦从来不做广告，更没有签下任何一个明星当代言人。苏无忌看向童优柔：对了，你刚刚的赌注是什么来着？赌注随便你提，只要你敢提，我就敢答应。童优柔是完全不相信，她嘲讽一笑：姐姐，我等着看你表演呢。苏无忌说道：
行吧，你要真输了，自己洗干净，到被窝里等着我。他这句话还真是随口一说，毕竟每天在酒吧那种灯红酒绿、美女环绕的氛围里，每天听到的说出的话语，轻佻程度得是现在的10倍以上。龙清河无奈地摇头笑了笑，你俩幼稚不幼稚啊？在这种事情上较什么劲？童幽柔冷笑，好啊，说到做到，我要是输了，就把自己洗干净送给你，你要是输了，就下楼光着屁股裸奔1小时，敢不敢？苏无忌一拍大腿，好啊，就这么定了。龙清河的表情有些幽怨，你怎么又拍我大腿？每次还都这么使劲。童幽柔自认赢定了，小苏老板，到时候我得把你的光辉形象拍下来，准备在网上一炮而红吧。苏无忌没理他，而是打了个电话，为我找你有事。一道娘娘腔的声音传了出来。嗨，亲爱的无忌，找我什么事啊？自从上次给林木银行站台之后，你都没有联系过人家，人家心里委屈呢。你委屈个屁啊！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我看你们麦克斯韦集团一直没有代言人啊，我给你们推荐一个。罗斯的声音娇滴滴的，我们麦克斯韦以前可从来没请过任何代言人，但是如果你要亲自来代言的话，我可以打破这个惯例哦。以前没有不代表现在没有。苏无忌说道，我有一个朋友形象气质特别好，你们正好也要开拓华夏市场，我觉得非常合适。罗斯的声音透着不爽，又是女的吧？苏无忌，那当然，我都没有找别地汽车品牌，第一时间就想到了你们麦克斯韦。罗斯偏偏还就吃这一套，他立刻说道，看在你第一时间想起我的份上，我就让人和她对接一下。那女孩叫什么名字？苏无忌。龙清河啊，属于悠然经纪公司，我们华夏现在的主持一姐。龙清河小声地提醒了他一下，太夸张了，顶多是临江卫视一姐。好，代言费肯定让她满意。罗斯笑嘻嘻的，当然也得让你满意，这点小事你看着办就行。苏无忌把电话挂断了，随后说道，搞定了。童幽柔坐在副驾上哼哼，演得还挺像那么回事，英语说的还挺溜的。苏无忌呵呵一笑，你就等着输吧。童幽柔扬了扬眉毛，拭目以待。等童幽柔回到了酒店房间，她的手机忽然响起了提示音，一看是一条短信，来自于公司公户的开户行。看着上面的字，童幽柔的眼睛都瞪圆了。500万美金，来自麦克斯韦集团。而这备注赫然是龙清河代言费预付款。童幽柔坐在床上缓了许久才去洗澡。她平日里雷厉风行，洗澡都很麻利，可这一次却不知不觉洗了1个多小时。倒不是因为某些赌注而刻意把每个角落都洗得很仔细，而是确实一直控制不住的走神。他知道这个代言麦克斯韦的消息一旦放出去，那么对于娱乐圈来说简直是地震式的轰炸。从此龙清河的咖位将被抬到一个全新的高度。用浴巾潦草地在身上擦了几下，童幽柔表情复杂地看着镜中的自己，仍旧觉得极不真实。自己做了10年经纪人，到处联系资源捧艺人，加起来都不如苏无忌这一个电话来的有效。他顾不得穿衣服，拿起手机打给公司财务，让他从床上爬起来，核对了一下账户数字和转账来源。于是童幽柔便听到了财务的尖叫，柔姐，柔姐，
真的是麦克斯韦集团我们要一步登天了。童优柔揉了揉被尖叫吵疼了的耳朵，把电话挂断了。他看了看镜中的自己，看了看那虽然32岁，但仍旧是年轻健康、充满女性之美的身体。浴室中的水汽如同梦幻薄纱，轻轻敷在童优柔的身上，湿漉漉的长发慵懒地搭在肩头，些许水珠顺着发梢从圆润肩头滑落，途经起伏山丘，直至滑落谷底，消失于更深处，简直像是在做梦。他摇了摇头，给隔壁的龙清河打了个电话：来我房间，你有我房卡的，自己开门。龙清河现在还不知道这个消息，他的声音透着一股慵懒之意：柔姐，这大晚上的，你怎么不让人睡觉啊？你今天晚上可能要睡不着了，我也是。童优柔顿了顿，在心底轻叹着补充了一句：我不仅睡不着了，我还要被人睡了。过了2分钟，龙清河刷卡开门进来：柔姐，你怎么不穿衣服啊？他一进屋，发现童优柔正在卫生间里照镜子，顿时惊讶地喊道：你吃惊个什么劲？一起泡温泉的时候，你又不是没见过。童优柔说道：哎呀，你这腰，你这胸真好看啊。龙清河说着，居然用右手轻轻拖了拖。小小北极熊的弹跳力不错，原地晃着蹦了几下。平心而论，童优柔的身材确实极好，在南韩当练习生的生涯给她打下了极好的底子。现在虽然过了10来年，但吸引力半点不减，女性的风韵意味反而更足了。穿着宽松西装的时候，童优柔的好身材还没那么明显，顶多是流畅了些，可现在便体现出了什么叫做穿衣显瘦，脱衣有肉。那纤细的腰肢盈盈不足一握，与上下的丰腴鱼形成了迷人的反差。那2条腿也是线条流畅，肌肤无比细腻，散发着润泽的光。把手拿开，女流氓。童优柔说道：能从南韩当练习生回来，却还没整过型，浑身上下都保持自然原装，柔姐你是真难得。龙清河又伸手在腰下的曲线顶点拍了一下，又是独昂。不过这里明显更结实了一些，独昂的幅度也比其他地方小了。童优柔完全没在意龙清河的举动，他又看了看镜中的自己，表情有些复杂。他围上了一条浴巾，又叹了一口气：柔姐，你这是怎么了？有心事？龙清河问道。童优柔把手机的短信界面放在了他的面前：1个小时之前的消息，你自己看。这一下轮到龙清河呼吸急促了，他的眼睛里满是难以置信。我的天，真是麦克斯韦集团！童优柔自嘲地说道：一开始我甚至以为这短信是苏无忌的恶作剧，谁能想到是真的。龙清河深吸了一口气，500万美金的预付款，麦克斯韦真是财大气粗，连合同条款都还没约定呢，说打钱就打钱了，这效率也太高了吧。童优柔说道：苏无忌的一个电话就能让麦克斯韦集团改变了营销策略，火速定下了品牌代言人，这样的人我之前还嘲笑他现在恨不得找个缝钻进去。也不知道是不是由于洗澡洗太久，现在童优柔的脸庞通红。我早就觉得苏无忌不简单，但没想到他居然有这么大的能量。龙清河摇了摇头，按着向俊良的脑袋道歉，还让国际汽车巨头这么听话，他到底是什么人？
说到这儿，龙清河一拍大腿：“对了，柔姐，你还和无忌打赌了？”随后，他笑眯眯地看着对面那被浴巾包裹着的玲珑身体：“柔姐，你要把自己洗干净，在苏无忌的被窝里等他吗？”我要是真这么做了，怕是第一个吃醋的是你吧？童悠柔明显很无奈。她坐在了床上，两条闪着白皙光芒的大腿轻轻交叠在一起，浴巾的下摆遮住了隐秘的景色。我吃什么醋啊？龙清河的眼睛里满是八卦的光。我巴不得抓紧找个男人把柔姐征服了呢。什么赌注都是玩笑话罢了。童悠柔重重叹了一声，惆怅的要命。我要是真履行了赌约，以后还怎么见你？他半生要强，从来不干说话不算数的事儿，此刻想要赖账的心思涌出来，这让童悠柔觉得有点羞耻。龙清河一副看热闹不嫌事儿大的样子。那你起码也得拿出个态度来，不能就这么偷偷溜了。不仅是龙清河和季雨诗，整个悠然经纪公司的人都巴不得看到有个男人早点把童悠柔给收了。童悠柔靠着床头：“是啊，你说的没错，人家帮了这么大的忙，这天大的礼物咱们不能理所当然的收了。算了，去就去，大不了给他低头认个错。”童悠柔一咬牙，给自己穿上了短裤和吊带衫，披上浴袍，便去敲苏无忌的门了。龙清河才没有跟着去，他出了门就拐回了自己的房间。万一苏无忌真的来了兴致，想把童悠柔给拿下，那自己在场岂不是成了电灯泡了？不过自己偷偷在场围观的话，好像也不是不行。这个念头一从脑海里冒出来，连龙清河自己都很吃惊。毕竟她骨子里一直是个很保守的女人，此刻怎么会出现这样大胆的想法？究竟是因为自己对苏无忌的感情不够深，还是对童悠柔的感情太深了？看到龙清河就这么不讲义气的溜走，童悠柔不禁跺了跺脚。这时候，苏无忌的房门开了。这大晚上的，我以为是谁呢？开门之后，苏无忌看到了满脸通红的童悠柔，诧异地说道：“柔姐，你这是怎么了？怎么脸那么红？喝多了？”“你才喝多了呢。”他抿了抿嘴，错开眼神，低头说道：“让我进去。”苏无忌让开身子，童悠柔便从他的身侧挤进了房间。“你这怎么偷偷摸摸跟做贼似的？”苏无忌笑道。他越是这么说，童悠柔就越是觉得尴尬。“我来履行和你的赌约。”童悠柔说道。说着，他直接躺在了苏无忌的床上，双手还紧紧抓着浴袍的腰带。苏无忌一愣：“什么赌约？我们赌什么了？你躺我床上干什么？”这倒不是他刻意装逼，是真的没放在心上。当时那句轻佻的赌注，完全就是随口一说，比他天天在酒吧里口嗨的程度差得远了。童悠柔羞愤之极：“你还装？”隔了好几秒钟，苏无忌才反应了过来：“你说的是咱们因为代言打的那个赌啊？这螺丝的效率居然这么高！”马德为了装逼，又欠了这货一个人情。我愿赌服输，洗干净了，到被窝里等你。童悠柔重复了一遍苏无忌的赌注。这一刻，他多希望苏无忌能像那天自己装醉的时候一样，当个坐怀不乱的正人君子。自己当时为什么要这么嘴欠？轻视这个小男人的后果太严重了。苏无忌嘿嘿一笑：“你还真记得那么清楚啊？行，柔姐挺有契约精神的，没有撒泼打滚耍无赖。”童悠柔认真说道。
我不是那样的人。他在心中欲哭无泪地补充了一句，我真想当那样的人。苏无忌走过来，坐在床边，笑眯眯地看着躺在旁边的人儿。那咱们就履约。不得不说，这次洗完了澡的童幽柔，确实和平日里的女强人形象截然不同，有着别样的风情。其实，在很多男人的心里，都有着想要征服女强人的心思。前几年，在某个需要翻墙才能登录的华文论坛里，曾有个你最想在夜晚征服哪个女人的调查，投票结果让人大跌眼镜。某个以尖锐犀利强势的采访风格而出名的主持人，超越了一众甜美热辣的女明星，以碾压级的票数断层当选第一。苏无忌当时本想把票投给一个穿着大胆的女演员，但看到这个主持人的选项之后，先是一愣，觉得有些离谱，随后却越想越妙，越琢磨越上头，于是也给他投了一票。这位主持人是龙清河的前辈，如今仍旧单身，依旧活跃在访谈第一线，就是由于采访太过辛辣，路人缘一如既往的差。而此刻的童幽柔也是如此，那平日里雷厉风行、说一不二的女强人风范，反而成就了她此刻最大的吸引力。童姐姐可不知道苏无忌此刻的心思，她掀开被子钻了进去，只露个头在外面，还真是死要面子活受罪，不，真是说话算数。履约就履约，谁怕谁？童幽柔闭上了眼睛，在被窝里，她的双手紧紧攥着浴袍的对襟，手心都在出汗。而下一秒，她的身体忽然紧绷了起来，因为苏无忌伸出手来，轻轻捏住了她的下巴。此时，童幽柔浑身紧绷，就连双脚的脚趾都在用力。她没想过，人生第一次把自己交出去，会是在这么个场景之下。可是，对方让他的经纪公司拿到了麦克斯韦集团的代言，这份重力，自己这边根本找不到任何同等价位的东西来回报。算了，睡了就睡了，反正对方又年轻，身体又好，自己也不吃亏。童幽柔在心中想着，她只能这样给自己心理安慰。苏无忌的手在下巴上轻轻摩挲了几下，随后顺着脖颈轻轻滑下。他这时只是用指甲触碰肌肤，连手指肚都没用。柔姐，你这脖子还挺长的，难得的天鹅颈啊。苏无忌评价了一句。童幽柔还是不讲话，心脏都快跳出胸，不，跳出嗓子眼了。由于心率过快，被子里面又是嘟汪嘟汪嘟汪的了，可惜有被子挡着，苏无忌无缘得见。2秒钟后，苏无忌的手已经划过了脖颈，落在了童幽柔的锁骨之上。那锁骨流畅自然，那精致的凹陷就像是细腻雕琢的浅弯，为这个女强人增添了一抹难以言喻的性感。苏无忌赫然看到童幽柔的额头都已经冒汗了，她的双眼仍旧紧闭着，似乎已经确定不会反抗，任由苏无忌予取予求了。毕竟沿着锁骨再往下就是胸口了。而就在这一刻，苏无忌的手抬起来了，他没有再往被子里面伸。童幽柔有点疑惑，不知道苏无忌要干什么。隔了几秒钟，他还是没有任何的动作。童幽柔终于睁开了眼睛。苏无忌揶揄道：童姐，你怎么至于这么紧张的？千万别告诉我你连第一次都还留着呢。童幽柔抿了抿嘴，觉得嗓子有点干。这个年轻弟弟的持续没多久的几下撩拨，似乎让他体内的某些火苗随之冒了出来。
我都多大了，还留着第一次，搞笑不搞笑？童幽柔冷笑。苏无忌说道：那你怎么至于紧张成这个样子的？不是说30如狼，40如虎啊？童幽柔毫不示弱：我是个正常人，这不是怕苏老板经验太丰富，花样太变态吗？苏无忌呵呵一笑：我就算是不搞那些花样，正常折腾，也怕你这身板扛不住。童幽柔：怎么会扛不住？我身体素质很好，每天都保持锻炼，每周都要练武。他越说越不对劲，似乎这种自证好像是为了说明自己能抗住苏无忌的折腾似的。苏无忌确实忍得很辛苦，美人当前没法吃掉，着实有些可惜了。我这几天不方便，要不你先欠着。苏无忌忽然说道：你这几天不方便？童幽柔有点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就这么被放过了。果然是个不趁人之危的正人君子，这一点和龙清河所说的一模一样。童幽柔忽然觉得有点说不出的别扭，自己连心理建设都做好了，都钻到你的被窝里来了，你说不要就不要了。不仅是这几天不方便，接下来一段时间可能也不太方便。苏无忌觉得自己的真实理由简直扯淡的无法自圆其说。都什么年代了，现代医学这么先进了，还特么的有童子功。他一直觉得老爹可能是在吓唬自己，但他偏偏不敢去验证真伪。万一验证完发现老爹说的是真的，那可就亏大了。还不如用手，省时省力，没风险，还不用顾及女方的满意度，未来都不方便。童幽柔也觉得有点离谱，不会是这小哥有什么男科方面的难言之疾吧？算了，本来这打赌就是跟随便说说。苏无忌摇了摇头：你走吧，先欠着，以后不还也行。童幽柔：这么大方？苏小楚的心在滴血，好不好？童幽柔从被窝里坐起来，靠着床头：你帮我这么大的忙，我总得回报你点什么，但是我真的找不到能和这个代言对等的东西，无论是钱还是其他。苏无忌想了想：要不你给我跳一支女团的舞吧？童幽柔有点难以置信：跳舞？就在这儿跳？苏无忌点点头：对，我就是唯一的观众。童幽柔很认真地看着苏无忌，想了想才说道：总觉得你亏大了。一支舞换全球顶级电动汽车品牌的代言，傻子也知道哪个划算。虽然这最大的受益人是龙清河，可身为经纪人的童幽柔同样可以在金钱和名声方面获得巨大的好处。这一刻，柔姐忽然觉得苏无忌太老实了。算了，我给你多跳几天吧。她也实在想不到其他更好的回报方式了，主动说道：跳1个星期，不，1个月。就算是跳1年，显然也抵不回来这么巨大的人情。以童幽柔的性子，以往绝对不可能在房间里给一个男人单独跳舞，更何况那种女团的舞蹈里有很多动作都带有撩拨的意味。可是当赌注从自己的身体变成跳舞的时候，童幽柔真的觉得自己赚大了。不就是跳个舞吗？有什么大不了的？但如果在酒桌上，有的投资人敢让童幽柔跳舞，他绝对会把杯子里的酒泼到对方的脸上。要是龙清河在这里，肯定会觉得这世界太癫狂了。苏无忌斜躺在沙发上，翘着2郎腿说道：跳吧，柔姐。童幽柔穿着浴袍，光着脚站到了房间中央。他想了想说道：还缺点东西。
随后他打开冰箱门，从里面找出来一小瓶红酒，倒在2杯子里。童优柔递给苏无忌1杯酒，助助兴。他随后便一饮而尽。苏无忌咧嘴一笑，这就是酒壮怂人胆。谁怂了？童优柔嘲讽了回去。关键时刻不行的人不是你吗？不过童优柔这时候确实是需要一点酒精的帮助。喝完了1杯，又干了第2杯，他这才打开了手机，找了一首歌。这是南韩少女时代曾经最火的歌之一，《记》。同样当年作为女团出道，童优柔无时无刻不梦想着自己的团队也能像少女时代那样成为亚洲顶级天团。可惜她的团队没冒出任何水花，很快就解散了。每年类似她们这种出道的女团，整个南韩不知道有多少。算起来，我这次的出场费可比当年的少女时代要高得多了。童优柔自嘲地说了一句，随后她开始舞动了起来。仅仅是开场的这个动作就显得无比专业，显然哪怕已经回国10年了，她的功力仍旧是没落下。每到夜深人静的时候，在公司的练舞房里，童优柔都会重新对着镜子练习舞蹈，就像每一天都重新拾起年轻时的梦想。这支舞偏欢快，动作也挺撩人。当童优柔对着苏无忌侧着弯腰撅起臀的时候，所形成的俏皮感和平日里的女强人形成了极为鲜明的反差。童优柔本来一开始还有些放不开，可跳着跳着，仿佛回到了自己的少女时代。那些动作变得更加轻盈，更加欢快，也更加动人。苏无忌都看得愣住了。跳着跳着，童优柔的浴袍腰带已经松开，对襟也散开了。他嫌碍事，干脆直接脱下浴袍甩到了一边。然而他穿在里面的是一件勉强能当做睡衣的贴身吊带衫，还有一件紧绷着的贴身短裤。这短裤还不是平角的，而且童优柔的宽松上衣并不能起到多少束缚作用。苏无忌的呼吸一下子灼热了起来。这该死的7个动作到底什么时候能练成啊？苏小初脑袋也发热，一时间都忘记自己练到第几步了。然而童优柔对苏无忌的注视似无所觉，依旧沉浸在对过往的回忆中。他选择舞姿的是林允儿的 C 位动作，或许在南韩追梦的岁月里，他也曾无数次的做过梦，梦想自己可以站到允儿前辈的高度。苏无忌的表情渐渐认真了起来，似乎感受到了童优柔的心境。一曲终了，但是童优柔的动作却没有停下来，因为手机的歌单继续播放了下一首。这是南韩女团 T-ara 的 Day by Day。 苏无忌以前听过这首歌，但是此刻配上童优柔的舞姿，却是别有一番感觉。这一曲跳完了之后，又是一首少女时代的 The Boys， 一曲接着一曲，不知不觉沉浸其中的童优柔已经跳了10首歌了。整整10首歌，每一曲的动作都近乎完美，那种美感的呈现简直无懈可击。起码在苏无忌这个外行看来，童优柔一个动作都没有跳错，一个步点都没有踩错。这些女团舞蹈看着动人，可对于体力的消耗着实不小。柔姐姐深呼吸了几口，看起来稍微有点累，可眼光比起之前来却明显亮了许多，而呼出的热气仿佛也带着舞蹈时的激情。汗水沁出体表，她身上的吊带衫也因此紧贴肌肤，射灯的照耀之下极有美感与质感。
而她身上的另一件衣服也因汗水的浸润而微微泛着水光，与她那泛着粉色的肌肤相映成趣。这时候的童优柔简直全身都在发着光，起码在苏无忌这唯一观众的眼睛里，她比曾经的少女时代还要耀眼。